好像是在凌晨4点多的时候，我听见外面的风声逐渐变小，出去看了一眼，风是停了，但是蝙蝠又出来了，空中盘旋了好多蝙蝠。早上搞一杯化州橘红。外面下雨了，诸位，借着灯光能够看到一些如丝般的细雨飘摇而下。供水烧好了，现在就开一下后殿的门。早上弄一个小汤，海带、腐竹、香菇，加上前些天的剩水，然后主食是馒头啊，咱还是煎一点馒头片吃。弄好了，但是现在不能吃，外面来香客了。厨房棚顶上面瓦片的缝隙里面，不停地往下掉灰、虫卵以及各种昆虫的尸体。去那边吃吧。已经不脆了，平均一个香客要差不多20-30分钟。馒头软了，搞个汤吧。哎，真香。出太阳了哇，诸位，开始干活。又到了午饭时间了，诸位，中午加了一个炒小青菜，开饭吧。今天外面的风实在是太大了，就好像小型灾难一样。每次起很大风的时候，宾馆殿上面的瓦片都会掉下来被摔碎几片。今天不能上去修补了，这个风大，上去不安全。还有一个活就是地上的落叶，还有这个树籽。也不清扫了，这个
大殿的地面今天也不拖了，明天是2月15，老君爷的圣诞，明天要很忙。但下午要清理一下边边角角这个缝隙里面长出来的杂草，把它铲一铲。这种天气必然是要咸鱼的。下午咱们艾灸啊，然后还要缝补一下衣物。我就听见咣当一声，这上面的公告牌被风力连根拔起，上面打的膨胀螺丝全吹掉了。这膨胀螺丝可能打的不是太紧。现在外面风小一些了，趁此机会我要收拾一下厨房啊。瓦片里面的脏东西基本上也都被吹出来了，可以弄了。今天就拍这么多了，诸位，实在是有点忙啊。